每次去烤肉店都必点的南瓜汤，真的太爱了，口感细腻丝滑，好喝到爆炸。准备小米30克，糯米30克，加水清洗干净。控净水分，倒入到破壁机里，再加入200克南瓜，720克牛奶。破壁机直接选择玉米汁功能。等待30分钟左右。煮好后，再按个人口味加入冰糖，搅拌一会儿。香浓丝滑的南瓜汤就完成了，非常的细腻，浓度也刚刚好。第一口舌尖触碰的感觉超美妙，然后就一勺接着一勺的停不下来了，细腻丝滑，这味道真的是太爱了，强烈推荐给大家。感谢您的观看，咱们下期见。